今天还好9岁了。我想起我们小的时候都是天天盼着过年，现在的娃都是天天盼着过生日。我不晓得大家家里的小朋友是不是一样的。今天这些菜都是他昨天晚上已经点好了，这个是他心心盼盼的猪大肠，浇上汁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意不意外？把我吓得，我第一次放这个。有没有氛围感？有没有仪式感？开不开心嘛？这是今天生日哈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还要学习哦。听到师傅你爸爸妈的话哟。啊，谢谢爷爷。大肠好不好吃嘛？我们一起干个杯。来，生日快乐！今天你可以把杯子打开。吃小龙虾嘛就吃哦，你看见没得我吃的多，你那个小龙虾称好在肩背区，晓得不？哈哈，你不给爷爷喝杯吗？爷爷从杨家山下来专门给你过生日，还给你拿个红包。谢谢爷爷。不谢不谢。你是想让我们全家人记住你的生日，但是你就唯一没记住我们家里每个人的生日。我记住了我姥姥的生日。饭吃完哈，我们又进行下个环节了。噔噔噔噔。哇。怎么样嘛？今天这个蛋糕喜不喜欢？满不满意？满意。开心吗？来，王子，帽子戴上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许个愿。好了吗？一起吹蜡烛。哇！等下你分蛋糕，第一坨分给爷爷，晓不晓得？蛋糕吃了，你看，还给你送了那几个玩具，划算吗？甜味的，可以。好好的生日，按农历是过了一个礼拜了哈。但是我们那天有事，所以没给他过。今天是按他的心理给他补起的。也在这里哈，祝今天同一天的生日小朋友也生日快乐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。妈妈，你在那里谈个老婆出来，在那描眉的咋子？妈妈，你闭上眼睛。你想干啥子嘛？闭上眼睛干啥子？你想干啥子嘛？神神秘秘的。快点闭。好嘛。妈妈，医生辛苦了，我晓得你今天生我一定很痛。啊，谢谢，谢谢宝贝，妈妈不痛，等你快乐的长大哈，谢谢哈，好好读书，听到没有？太感性了，妈妈都没流泪。哎呦，这儿子太感性了，你长大了怎么办哦？这种感情啊，长大会活得很累的。嗯，好了。好了，谢谢谢谢谢谢宝贝，今天是你的生日啊，生日快乐宝贝。你那整的那么感人，把我在那拍都长眼了是吗？长火了。